大家好，我是台北荣民总医院耳鼻喉头颈医学部王怡芬医师。今天要跟大家来谈一谈减轻咳嗽反射的策略。慢性咳嗽的定义是成人持续咳嗽时间超过8周以上，儿童则是持续时间超过4周的咳嗽症状。全球约有 10% 的人因为慢性咳嗽而影响到健康状况。长期咳嗽的患者在进行全面的检查后，部分的患者仍找不到明确的病因。当标准疗法无法缓解症状的时候，行为性的减轻咳嗽反射策略可能有助改善这类患者的生活品质。必须注意的是，本篇的说明是在医师进行个人化临床检查诊断后，等待语言吞咽治疗师进行正式评估前，根据世界过敏组织、美国胸腔学会和美国听语学会所建议提供的一个观念和起点，但并不能完全替代标准的诊治计划。什么是行为性的减轻咳嗽反射策略呢？这是一种有意识的经行为训练而减轻咳嗽反射的方法。当标准医疗照护无法显著缓解患者症状，而且药物治疗对改善咳嗽也无效后才进行的。慢性咳嗽的患者受体可能对外界刺激很敏感，而导致咳嗽，而长时间的咳嗽又进一步会增加咳嗽受体的敏感度，譬如喉内轻微的刺痛或者痒痒的感觉就会引发咳嗽。行为性的减轻咳嗽反射策略是以干扰咳嗽冲动的步骤来减轻症状。干扰的方式包括用力吞咽、嗅吸吞咽或调整呼吸的节奏。藉由咳嗽受体遵循的神经可塑性原理，透过咽喉部与咳嗽不同的感觉来缓解咳嗽的冲动。原理是由训练患者控制咳嗽反射，使咳嗽受体的敏感度降低，来减轻症状。根据已发表的文献报告，通常经过几周的训练，患者就能够自行控制咳嗽反射。约有58%到83% 的患者能得到满意的咳嗽症状改善。首先，我们来看看减轻咳嗽反射的第一个策略——用力吞咽法。步骤1：开始的时候，舌头先放松。步骤2：将舌头顶住上颚，并用力推，同时紧压咽喉部的肌肉。步骤3：保持舌头在顶住上颚的位置，并紧缩咽喉部的肌肉，在用力吞咽唾液后放松。重复步骤10次。减轻咳嗽反射的策略第二项是嗅吸吞咽法。步骤1：快速用鼻子深吸一口气，有助于打开声带并促进气流。步骤2：将舌头顶住上颚并用力推，同时紧缩咽喉部肌肉，在用力吞咽唾液后放松。重复步骤10次。第三个策略是嘟唇呼吸法。步骤1：用鼻子用力吸气1秒钟。步骤2：像吹口哨一样嘟起嘴唇。步骤3：嘟起嘴唇，轻轻吐气，分2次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尽量鼓起脸颊。第2次吐气的时间尽量长一点。重复步骤10次。第4个策略是发音呼气法。步骤1是用鼻子用力吸气1秒。步骤2：轻轻吐气，发出嘶的声音，尽量让这个声音持续2到3秒。要注意的是，需要保持放松的舌头姿势，并将舌头放在口腔的底部。第2点是需要在腹部充满空气，而不是锁骨区，
因为经锁骨区的吸气量很浅，效果不好。减轻咳嗽反射的其他建议包括，我们建议全天练习这些减轻咳嗽反射的技巧，而不是只在感到咳嗽的冲动时。第二个，同时也要注意良好的用声习惯，避免任何会加剧咳嗽的刺激物，例如吸烟和酒精。另外，要保持水分充足，这有助于稀释黏液，也有助于减轻咳嗽反射。我们的结论是，所有的减轻咳嗽反射策略的效果皆因病患而不同。有些人可能在2到4次的疗程就可以得到改善，但也有些人可能需要接受1个月或更长的时间才能够缓解症状。此外，控制引发咳嗽的冲动，而不是咳嗽本身，才是减轻咳嗽反射行为疗法的重点。我们必须追踪触发的因素，避免易引起咳嗽反射的习惯和环境，这样也能提高这类疗法的有效性。最后，与你的医师和语言吞咽治疗师讨论标准治疗的替代方案，了解各种治疗策略的益处，就可以显著改善在持续咳嗽期间的生活品质。谢谢大家，祝大家健康平安。